8180万日元，台币2600万。在大阪中之岛河岸对面，你能买到什么？你可以买到马屋询问度最高的塔楼之一，步行到河岸、到公园、去上班、去上学、去车站、吃饭、喝咖啡，全部在步行尺度的生活圈。金板电铁不动产打造，走路5分钟，过桥就是中之岛河岸。客厅4分那我们看这钟走到个客厅，肥它除了非常后桥站，方整以外，直通西梅田本町；9分钟走到玉堂金线电屋桥站。往东是本町办公室，往南是占地9公顷的任公园。步行可达西安乡小路上。The Fine Tower 大阪肥后桥，2024年落成，34层，197户，1到3流 DK，8180万日元起，均价落在1到2亿。留言肥后桥，看图预约购屋，在马屋一站搞定。